虽然维密已经过去了好多天，但是维密摩特摩罗的身姿、火辣的身材依旧深深地停留在我们的脑海中。近日何穗又晒出了一组维密后台合影照，一瞬间回忆又被带到了那个缤纷多彩的夜晚。在维密秀开始之前，刘雯就晒出那几位中国籍模特们的大合影，看来大家关系还不错。在何穗晒出的照片中，我们看到了刘雯、鞠晓雯以及登台现场同样很给国人长脸的靓颖，却独独没有奚梦瑶。虽然都是中国籍模特，但其实这几个人之间一直是有些暗暗的不和。俗话说得好，女人多的地方是非多，不管是在什么圈子里，只要有女人，那么势必就有勾心斗角。毕竟这女人嫉妒心可不是一般的。不过之前的传闻一直都是何穗跟奚梦瑶两人喜欢抱脚踩刘雯，而大表姐从来不去招惹这些是非，也从没有回应。正是因为传闻关系不好，因此在去年他们晒出同款合影的时候，才会有这么多网友表示很惊讶。这可是这四位维密金刚第一次晒出同框照啊！虽然曾经跟奚梦瑶一起并肩战斗，但因为吃塑料花友情，所以也没有维持很久。两人之间也传闻过因金钱生出嫌隙，不管关系怎么好，毕竟也是竞争对手啊。